啊，再接下来，请把这张图放到这个位置，先国家，先国家，再来，再来，复制，贴上。这一个的这一张图啊，我们刚刚是不是做了那个国家，对不对？这是国家。那接下来是不是有主类产品？因为我真的很想要让你们看到那个原油的需求，它其实2020年的需求跟2021年需求其实是有改变的。好，然后在这个地方是不是主类？就是。针对这张图哦，这边我们放的是群组是国家别，好，所以我们现在把这个产品种类搬到群组这边，然后请把它关掉，对吧？你看这样是不是很轻松的，我们就画完了，好。好了，好，请你们动手做到这边好了。